韩少君若是准备好了，那便让匠人动手了。不过事先我要说清楚，这手镯跟镣铐一样，一旦焊死，不伤筋动骨，很难取下。是不是接受了你们的折辱，城主就收回成命，不再提及芊芊与裴恒的婚约？少君慎言，这花园城的徽记怎能说是折辱？哼！少君若是不愿，那便与城主说清，说你愿意同少城主和离。你们这是要活活烫死我们少君吗？站住！好巧啊！明天七夕节，约我什么？我明天很忙，明天要安排母亲花车游街的庆典，还要操持圆圆抛绣球的仪式，真的一点时间都没有。你明天好好玩。我有话对你说。有什么话？过了明天之后再说。我先回房。你能不能听我把话说完？为什么你总是躲着我？为什么总是敷衍我？为什么丝毫不在意我的感受？难道我对你的真心就这么一文不值？城主下令和离，你至今没有给我一个解释。所有人都不希望我跟你在一起，而我像个傻子一样一意孤行。如果连你都这样的话，你让我如何坚持下去？那就不要坚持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你只会吓唬我，要挟我。我要挟你？原来夫妻一场，变成我逼迫你了。你走吧。